唔使啦，我第一次读白唔到啊，我今晚嘅读白会系咁 cut 噶，系咁打我，曾志伟读白系咁 cut 搞唔掂。嗱呢嗱呢首又系我第一次啊，又第一次系嘛？系啊，我喺屋企听咗啊，寻晚。啊，使唔使声话？唔使啦，唔该，好啦，大家迎接我第一次啊！的水电滴下串串，黑日的天空似个深渊，是你令我眷恋，是美梦却太短，为何仍重提旧片段？冰封的痴心落下了印，的教训，我太天真，但我没法死心，却早知那合衬，难忘是神留下缺憾。我心在茫茫情海翻滚，孤单漂泊与迷途没尊严，北风虽近，但何尽传递声音，共潮浪去再等。但你转身临行前剩低伤感，可否转过？为何延续苦困？你哭不禁，仍祈求临别须赠一个热吻。痴心落下了印，深刻的教训，我太天真，但我没法死心，却早知难合衬，难忘是神留下缺口。我心在茫茫情海翻滚，孤单漂泊如迷途没天引，北风虽近，但何曾传递声音，共潮浪去再等。但你转身临行前剩低伤感，可否转过？为何延续苦困？你哭不禁，但祈求临别相赠一个热吻。我等你心里伤，我心分，我不变心，你早变得冷感。偷偷地想，或记起你的火吻，不肯相信，到了今天。缘分已尽，我心在茫茫情海翻滚，孤单漂泊如迷途没牵引，北风虽近，但何曾传递声音，共潮浪去再等。但你转身临行前剩的伤感，可否转过？为何延续苦困？你哭不禁，仍祈求曾别相赠一个热吻。
终于逼到小米米唱歌啦。我忍唔住啊！其实我特登啊，呢首歌咁咁好啊，咪一首歌，嗰个位咁震撼系咪啊？嗰个位我知道好难嘅，因为我嗰阵时咧唱呢首歌嘅时候，嗰个位都有啲纠结嘅。咁我即系我知道嗰个位系点样唱，咁我知道你需要人帮助嘅时候，咁冇办法都要出口帮助。唔系，其实我都系想逼阿小米米唱歌啫，开下金口啫，今日系咪？我谂大家都唔会介意佢唱成点噶啦，系咪啊？哇！我惊我唱唔到一首啊。虽然都冇问题，你唱到头先都为嗰两句啫。系我哋要多谢翻啲朋友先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我哋多谢 Sam 哥 ，Sam 哥话支持小钟嘅。多谢 Sam 哥，多谢 ，thank you， 多谢晒。好。跟住咧，又多阿伟啦，又多谢伟伟啦。另外仲有多谢水晶妈妈，多谢你啊。小钟嘅。另外头先我见到咧，阿 Danny。Danny，Hello Danny。Danny 话咧 ，PayMe 支持小钟五十小米代付 ，OK。哦，好多谢你。你下边都有佢个 PayMe 啊，有冇见唔见到啊？你可以直接俾佢都得，再唔系咧俾我，叫我俾佢都得。但系你记住写好啲。哎呀，做咩唔饮啖水先嘅你？饮啖水先啦，乖啦。系。阵间再讲啦，慢慢啦。我哋今晚唱到四点嘅，慢慢讲，慢慢嚟，慢慢嚟，饮啖水先。可唔可以饮到四点啊？呢杯水咁细杯。唔得啦，系啦，多谢 Danny， 多谢 Danny， 多谢 ，thank you。阿小伟今晚好似拖鞋都冇着咁，有啊，不过我嗰对唔系厚底嘅拖鞋，拖鞋所以你见到点解你会见到嘅？每次我着拖鞋，点样估到嘅你？Eric 话，我就估到小伟咪着咗七寸嘅高踭鞋啦。我而家望唔到，我估佢着七寸高踭鞋而家。咁啊惨啦！我着咗七寸都仲你争咁远，搞错点唱？我本佢话我点咗我本善良 ，Eric 我本善良啊，要听一听呢首歌，未必系啦，下次先唱。我要听好呢先首歌。哦，跟住小钟唱王杰嘅歌都好正噶，唔单止佢唱林子祥都好正。林子祥，我都好中意听佢唱林子祥。啊未啊啊！多谢你。诶。阿伟话终于听到你唱眷恋，系啊，你点唱啊，伟哥？哦，佢点噶？系啊，特别送俾你啊！原来系啊，唔怪之得佢咁讲。当然啦，我觉得我要煲啲热水，饮啲热水。诶，你要唔要啲咁啊？我去煲啊，不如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但我睇埋啲留言先，等你唱歌先去煲。哦，好啊。诶，多谢 Sam。阿郑小姐话想听一首王杰任何一首歌，咁你谂下啦。啊！我啱想讲，不如你话事，你揿不如求其揿首王杰嘅歌我唱。你系咪识晒先？吓、啊！你讲，唔识系咪你当我唱？哇！佢大我，佢大唔识咪你唱咯，我又逼你开金口啦。Hello， 志文你好啊！相思风雨中，我唔知道唱唔唱到、啊。点解今日冇人点一首？小老鼠与大花猫。喂，我点唱啊？玩嘢啊！唔系曾志伟，唔系你话你话似老鼠嘅，咁我可以扮老鼠咧？我唱唔到嘛。嗯 ，Simon Chiu 就话咧，虽然咧你哋嘅气管唔好啊，但系可以听你哋唱歌咧，我哋粉丝会开心，知道你哋已经尽咗力啦。希望你哋唔好介意成日即系听到我哋啲声怪怪地啊，即系好似我今日咁讲嘢都有啲震抖啊。震抖歌嚟噶，你咁样去唱歌，会震抖咩歌嚟噶？好熟啊，咩都冇。跟住，然之后有啲喘气啦，讲讲下又要咳啦，咁样，唔好意思啊，大家顶住。系大家顶住定你顶住？我都要顶住。哦，好啊，千亿个夜晚。我老伯话：你睇下，你睇下你啲吸引嘅几劲啊！唔劲啊，系嘛？我都系一个。小嘉宾仔今日陪一陪小米米，一起同大家见下面嘅啫。其实，喂嗱，用山车讲话千亿个夜晚啊！啊好啊，我哋唱一首王杰歌先啦，不如。小米一路讲嘢，气管应该好痕，系你听得出啊？我撩紧气管啊，而家好似有啲羽毛喺度，系咁撩。我啱上嗰日搵条羽毛先，冇羽毛啊！你屋企有冇羽毛啊？我屋企冇羽毛噶，有我都唔会话你知啊。撩下个喉咙先，行开啊！撩来吧，我送。阿蛋哥话要听环游喎，环游好啊，不如就环游啦，系啦，跟住到千一个夜晚。Are you sure？ 你我真系唱到，
咁我唱埋你嗰 part 咯。啊，跟住然之后 ，Hi Alan Z， 你好啊 ，Alan Z，Hello， 直头生动感受系嘛？系啊，阿大哥话要听几分伤心几分先，睇嚟你今日系要开一个王杰嘅专题啊。是吗？是，我想不改名啊，小中王杰，小中王杰专题咁样。王杰一个靠你嚟啊！好啦，咁你拣边首？我去煲水，我揿咗俾你先。几分伤心几分痴啦，跟住就千亿个夜晚啦，就是咁样啦。我哋嘅歌单就，佢有冇分广东话？有呢个有 download 呢个，系啦。好入性，全无意义。唔得啦，我唱唔到。好嘢，我哋有，我哋交俾小米。系惨啊！呢个直播，大家系咁听，大家系咁 cut， 系啊，成晚都够啦。大家都 cut， 装模作样啊！你行开啊！你眼睛亮酷，却成空。我把声都小钟，你可能要行后少少，你个样蒙咗。哦，好啊，系啦，而家好啲啊，你贴住张 sofa 就啱噶啦。我想坐埋落去瞓埋落得唔得噶？你记住你只脚要贴住 sofa， 如果唔系就蒙啊。我想瞓埋。使唔使升降 key 啊？呢个啦，好啦，升四度啦。哇！交俾你啦。送给大家几分伤心几分痴，特别是赞歌，赞歌点的一首。好入声绝无意义，他不会扭转分开的心意，梦似是失去收结一首诗，仿佛听别人故事，今天我岂可关心多一次，又再让这次痛一再开始。到底得几分伤心几分痴，旧时藏梦里也不再有意思，谁要你再说那温馨的句子。到底得几分伤心几分痴，睡梦如欠缺了你都不可以，而这晚却说我跟你不可再试。好，分离从来不易，这个你我早已知，但到这夜方发觉情与爱何休止，若是热烈地爱多一次，放弃原来更易。谢谢，就算以后失去你，仍笑说我好介意。好凄惨啊！希望大家中意啊！到底得几分伤心几分痴，旧时藏梦里也不再有意思，谁叫你再说那温馨的句子。到底得几分伤心几分痴，睡梦如欠缺了你都不可以，而这晚却说我跟你不可再试。从来不易，这个你我早已知，但到最后方发觉情与爱何休止，若是热烈地爱多一次，放弃原来更易，就算以后失去你，仍笑说不介意。分离从来不易，
这个你我早已知，但到这夜方发觉情与爱何休止。若是热烈地爱多一次，放弃原来更易，就算以后失去你，仍笑说我不介意。点啊！好好听啊！我纵使行去煲水，净系听住你清唱，我都觉得好好听啊！我话你会倒泻啲水先即刻，唔会倒泻啲水又惨咯！倒泻啲水嘅话，倒落呢度啊！唔知去边度赔翻嘢俾你老豆，大佬。唔系，咁睇下倒落我边个位啦，倒个手都冇乜，唔得嘅，每一寸肌肤都冇，一间一个细伯走嚟揾我点算咧？每一寸肌肤，我唔好意思噶嘛，细伯嗬，每一寸幼嫩嘅肌肤，大家想唔想摸一下？唔想啊！但系边个系小秘密专利啊？佢又可以摸，唔会啊！你哋冇得摸啦，你哋冇得摸。两支毛线咪好靓啊！真系噶，系、哎、我哋用咗少少时间去 set 啊。系啊，小秘密用心去 set 出嚟嘅、欸。我好白痴啊！啊，做乜事啊？做咩或者白痴无端端？我系咁笃住个，我系咁笃住个电脑咧，即系手提电脑咧，跟住嗰用个 mouse pad 嗰个位，我心点解部电脑唔喐嘅？咩或者白痴定哦？好白痴，傻猪嚟嘅。失去你哋，我好介意啊！傻猪嚟嘅，好介意。诶，边度咩好介意 ？Eric 话失去你哋，我好介意。哇，你唔好搞到我两个感动到喊啊！我哋直播唔到咁样，太多啦，唔好意思，over 少少添，咪系感动嘅，多谢多谢你哋，正啊嘛！多谢大家。小小猪猪啊 ，Hello 小猪猪，小猪猪好可爱嘅公仔打出嚟，小米变咗小皮，冇错，老皮。不可以改呢个名噶，你罚抄麻烦噶。吓，多咁多笔画，咁唔系至少啲笔画啊嘛，系咪啊？你咁改名叫佢罚抄唔得噶。好似 DJ 介绍歌曲啊，你头先讲咗啲乜嘢嚟？冇，我送俾大家，好心情，我送俾大家一首。小米如有难唱，交俾小钟搞 OK， 放心。交俾小钟，我今晚所有交晒俾佢。吓，我想请个幕后代唱得唔得噶？有冇人点顾家辉歌曲去怀念一下佢？我点狮子山下冇位话。哦，好啊，你可唔可以唱首狮子山下？哦，可以啊。同埋头先嗰首千一个夜晚啊，系啊，好，我哋逐首逐首嚟啦。仲有 Sam 哥有一首今宵多珍重，好啊，我尽量帮你记好唔好？好啊，真系好啊！我啲金鱼记嚟噶，我啲唔记得晒啊！你放心啦，我呢个金鱼记忆嘅代言人系完全冇，你唔需要担心嘅，知唔知啊？你唔需要担心，我唔记得。好无奈，对住两个主播都系金鱼记咁唔得噶咁样。咁你下次应该请个唔系金鱼记嘅嘉宾上嚟。个灯牌冇开，定系？哎呀！定系冇，唔系啊！佢可能松咗啊！小钟，你有冇帮我爬上去搞搞佢？吓、哦哦，你叫我扑上去？掹埋呢个位咯，咁啊，麻烦阿小钟帮我爬上去，笃一笃嗰个有条线嘅，佢可能接触唔系太良好啊。得唔得啊？你有冇找到佢条线啊？我点翻首歌俾佢先，还有首用心良苦。咦？点解我听到有声嘅？哦，我个 iPad 有声啊！等先，得啦。松松地又先，我整一整就做翻。点样识到佢个声？啊，得啦。千一个夜晚，
唱一個夜晚。千一個夜晚咧，始終係唱得好聽嘅。嚇、啊！你首首歌還好聽，你咁客氣嘅突然間。我聽過嘅。係咩？係。幾時聽過？我唔緊要啦，你頂帽都未穿到個頂度，擺住先啦。我驚整整穿，今晚瞓覺冇瞓嘅。Hello Candy，Hello 輝輝 ，Hi。Hello Candy，Hello。輝輝 ，Hello。喺啊，上面呢度。啊，見到啦，見到啦。手手嗰度。手手可愛咩？誒。呢、這个唔使转 key 啦，应该系嘛？呢、這个、哦、可以嘅，可以嘅，试下原试下原 key 啦。哇！真系要向难度挑战系嘛？加油啊，小钟！再次看你一眼。然后静静独自远行，前面是个孤单的夜晚，四处也觉冰冷，离别路上步步困难，长夜待我空虚里习惯，谁愿回看忧郁的眼？旧事没法平淡，偏要装作平淡，凭着忘记将它冲淡，但是要说难吧，岁月已印在眉间，匆匆光阴如画。无限浪漫的双眼，前面尚有千亿个夜晚。哦、终于归于平淡，茫茫然走向埋没尽我一生的夜晚。再次看你一眼，然后独自向步远行、哦、前面是个孤单的夜晚，四处也觉冰冷，离别路上步步困难、哦、长夜待我空虚里习惯，谁愿回看忧郁的眼，旧事没法平淡，偏要装作平淡，凭着忘记将它冲淡，但是已说难吧，岁月已印在眉间，匆匆光阴如画，天天空虚无限，浪漫的双眼，前面尚有千亿个夜晚。哦，终于归于平淡，茫茫然走向埋没尽我一生的夜晚。走向埋没尽我一生的夜晚。Oh my love, I will be my love。茫茫然走向埋没尽我一生的夜晚。Oh, 终于归于平淡。
来买菜，等我来 before you千一个夜晚，出尽奶力版。我刚才你唱的时候呢，我一路呢就在旁边是这样偷望你，我都不是偷望了，光明正大地望，因为大家都看到我望着你，知道是这样是吧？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平时呢，阿 Lam 呢唱这首歌的时候呢，是整个人都会弯在后面，跟着个样子是淤埋一嚿的，我就在看你会不会这样唱。怎样唱啊？我要不如频道，我看他抽筋了，自己都他不是这样的吗？不是，他的台风一向都是这样，很正的嘛，帮我扮不到我，茫茫然走向，嘴是要凹凹地的，茫茫然走向，不过我扮得不像，他那个真的很正，你会看完之后呢，很投入去听他唱歌，因为只是看，你不用听，你只看他的样子。小心你讲话，我只是喷水。不是，你只看他的样子，你已经够了投入，说真的。我今天我扮不到，是不是？当我扮到的时候，我觉得应该会好像，但我今天真的没办法扮。很快扮到的了。但是大家想象得到，大家知道阿 Lam 唱歌是怎样，他那种在动的程度。你是会感觉到呢，他站那个位置应该是地陷了的，因为脚趾应该是歪得很实的地下去唱。哇，有画面。好噁心。喂，多噁心啊。喂，唱歌是这样，你要用力。脚趾咬牙歪实的地。喂，你这样。是怪物来的这个。不是。不是啊，通常你唱歌你要很用力，你要去到那个出到那个动力，你只脚就要即是窄行晒个窄行马，跟住然之后只脚趾要歪住歪到晒实咁。大家想问睇下小文点歪佢哋？都拎唔到只脚上嚟。脚趾，我想整个相机嚟，整个 cam 点解佢嘅？即系咁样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攞整支地多帮啦，不如下次撑住后边，攞整支地多棍啊，帮你撑住后边啊嘛。讲啲撑撑住，系啊，唔会乌低，系有啊乌婆同味啊，唉笑死啊！咪下次搵次阿小米直播，净系影住佢只脚，睇下会唔会歪个地下唱歌。唔系你有时唱啲好需要勇气嘅歌，系真系会咁样噶。即系点解咧？扎行个马咁样咯，系。我会咯，我唔知你会唔会，我会咯。即系扎行个马，跟住呢啲五只脚趾就，哎 ，sorry， 我十只脚趾啊，唔系五只脚趾，十只脚趾就歪实个地下咁样去唱。O K， 咁样先至可以唱得到上去嘅。都系有画面，唔好意思。系啦，咁所以好呕心啊！乜嘢啊？大家想象下你脚趾咬住个地下。系啊，咁样你试下，你下次唱好高音，你试下下次唱啲好高，例如可能你唱呢首，是啦，啊你试下唱死了都要爱，跟住你用嗰种力度去唱。我今日睇咗条片，系教点样唱高音，嗯，大家听住啦，佢就形容得好贴地嘅，点样可以唱高音呢？你要用个丹田嗰度气啦吓，唱丹田嗰度气之后咧，咁、你就要用一个屙屎咁样嘅感觉去谷佢。嗯 ，I'm my love。系啊，佢人嗰个人真系咁讲噶，佢就话屙屎咁样，你出唔出得街嘅？出得街，因为佢都系咁讲嘅，所以我就照佢咁讲啦。吓咁，佢就话，你个感觉就好似屙唔出屎咁，但系你就嗰度气。嗰度戏啦，咁我唱错歌，点解咁惨？就即你仲大激上啊！呢个吓，你真系激死我啊！真啊，呢个我唱到
即系今日咁你冇试过学佢咁样唱歌去教你咁唱，会唔会唱唱点解咁臭嘅后边？我今日其实屙屎出嚟。我今日先，我今日先至听嘅。不过我明佢讲咩嘅，佢系即系虽然系比较贴地啲嘅一个解释，不过我觉得系比较即系容易明啲嘅。所以大家都好彩唔喺现场听，系咪？点解听下？点解就未嘅？如果急点算？忍咯，再唔系你就直去啦。忍得拖唔系太好嘅，即系忍射都唔系一件好事。如果急点算？就地嘅啫，其实都系。啊，睇下先啊！阿 Lam 中气劲啊，今晚解剖下咧。解剖人咧，阿 Lam 中气劲，其实啦，阿 Lam 七啊几啦嘛，七啊几岁，七啊一岁，七啊二岁啦，好似系佢啱啱开演唱会，系啊，佢生日啦嘛，生七啊一岁好似，系啊，哇，真系估唔到好，佢系仲系七啊一岁都唱到咁样，真系阴，真系冇有，我哋有另一个 Danny， 另一个 Danny 入咗嚟，诶 ，Danny 二点零，系啦，呢个好长嘅名噶，哦，你好啊 ，Hello，Hello。都是叫 Danny 啦，我哋简称。